爆发 MeToo 事件，不少人都出来爆料，近日就有一名网友在脸书社团里发文，指控 W 姓大咖男性乱搞男女关系，种种线索让网友认为那篇文指的就是武康人。他也于29日深夜发文反驳，指出对方匿名爆料且内容充满恶意，接着表示如果自己真的有后宫，应该不用等到网友爆料，媒体就会先有报道。长文曝光后，不少演艺圈好友都在底下留言力挺武康人的为人，不过网友却意外挖了关注他没经纪人这件事。其实吴康仁是演艺圈中少数没有经纪人的艺人，甚至就连私人助理也没有，任何事都自己来，几乎有长达8年的时间自己接案接戏，并跟厂商谈价钱，让网友惊呼这么大咖什么事还自己来，实在是好厉害啊。